我知道伤心不能改变什么，那么让我诚实一点，诚实难免有控制的宣泄，只要关上了门不必理谁，一个人坐在空荡包厢里面，手机让它休息一夜，难想切割切掉回忆的画面，眼泪不能流过十二点，生日快乐，我对自己说，蜡烛点了，寂寞凉了，我谢谢你给的你那种眼泪不